那叫了你们不要在背后讲讲坏话，听到了吗？讲过几多次了，在妍妍姐，哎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啊哈，来妍妍姐站起来，妍妍姐，不要动我的手，哎，不要动我，来给个掌声，杨妍妍，来来来啊！那很过分，那种新人我讲过很多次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杨妍妍，好久不见，不好意思啊。不要动我啊 ！Sorry， 我有点不是很开心。啊，你周末不是很开心吗？没有，我偷偷听到了。哦，你刚才讲的话。他们讲的，你的样子一看就是偶像派啦。刚才。Sorry， 我自己家台词你接不到。我是偶像派啊！我是很多爱演戏人的偶像，对不对？爱死你们了，谢谢。而且我们现在要颁发什么奖项？我们现在要颁发最受欢迎角色奖。哦、oh, okay. ，听心仪说你今年很忧郁啊。一个奖都没有六回是几忧郁下的啊？可是没有关系，我觉得主办单位蛮给机会，我就知道我没有入围，没有机会拿奖，还给我上台做一段大龙凤这样，然后颁奖，我已经很感恩了。我也很感恩，我给你颁奖。可是你很豁达一下。是啊，刚刚才没有拿奖，现在还敢上来颁奖，是这种大气气度，来给个掌声，是如果你给我没有拿，我现在不颁奖了啦。是多谢，至少我今年不会被主持人骂。哦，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等一下谁将有气度拿不到奖，也是在嚣张，这么豁达，来我们来看一下。啊，直接宣布啊！宣布啊！哦，好啊，都是你害我的。哦，怎么了？哎，来，你看，你开吧，你开，因为我手上拿着麦克风。我怕开错哦，是不是这个？是这个啦。哦 ，OK。哦，这个跟我有点渊源。是吗？啊，因为那部戏我是有演。2017金狮奖最受欢迎电视剧角色阿爸吴恩仪。恭喜你，恩仪。真的是应该拿了，因为他明明小我这样多，在里面演我大姐哦。这样你讲啊，一个这样大气的奖拿不住，是不是很厉害？这个奖项我一直以为是颁五个人，所以刚才也没有人叫我去坐前面，然后我也不懂，然后直到佩璇跟我说应该是你吧，我说应该不是，因为我没有坐在前面啊。 OK， 说实话心情我并没有准备任何台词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奖不是属于我的，因为我只是上台领奖的一个人物，我是代表所有投我票的人上来领这个奖，谢谢大家，谢谢爱我的粉丝，谢谢我的家人，谢谢阿爸这部戏，谢谢杨总，谢谢阿侯跟思导，谢谢你把庄瑶敏这个角色给我演，有一个11岁的孩子，第一次拿到金狮奖，很爽，这个感觉真的。太爽了，谢谢大家。Hello。对了，我站矮的这边是对的。啊，矮不矮没有关系，我还有自己的麦。好，没问题。来，那接下来我们要颁发。